小到大受的委屈，我知道我儿媳了，我再不受尽委屈。哎，哭声吗？你是自杀还是他杀？他杀。中国男星于朦胧离奇身亡，37岁的他正值事业巅峰，却突然从北京高楼坠落。更离奇的是，他在梦中向恩师哭诉冤屈整整5小时，并揭示死亡真相，连台湾通灵师都感受到强烈怨气。更有人占卜暗示，明年5月，此案可能在中国掀起巨大风暴。于朦胧因出演网剧《太子妃升职记》与古装剧《三生三世十里桃花》而走红，原本正值演艺事业的黄金时期。然而，谁也没有想到，9月11日凌晨，37岁的他却突然从北京朝阳区的阳光上东小区5楼坠楼身亡。警方在不到24小时内就急速将事件定性为饮酒意外坠楼，随后由工作室代发讣告，但事情并没有就此平息，大量相关贴文接连被删除，甚至有网友因为议论此事而遭到抓捕。网络上还流传出疑似他被折磨惨叫的片段。从小到大受的委屈，我知道我儿媳了，我再不受尽委屈。我从小到大受的委屈，我知道我儿媳了，我再不受尽委屈。这些诡异的迹象让人不禁怀疑，于朦胧的死真的只是单纯的意外吗？还是背后有一股强大的力量在压下真相？就在大家议论纷纷的时候，9月28日，事件再掀波澜。于朦胧的启蒙恩师、台湾资深经纪人孙德荣突然公开发文说，于朦胧托梦给他，而且整整持续了5个小时。孙德荣说，在梦里，于朦胧和生前一样善良，只是从头到尾哭个不停，脸上满是哭丧和委屈。他痛哭地诉说自己被害的经过，死得凄惨无助。他唯一担心的是自己的母亲是否能撑得下去。孙德荣说，在那长达约5个小时的梦境里，于朦胧交代了很多被误传的事情，让孙德荣震惊又自责。人间出现了这一件惨绝人寰的事，这么好的艺人，我都说他是真善美的小天使，竟然死得这么不明不白。我可以让各位听一段于朦胧以前都怎么叫我。谢谢爸爸，没事，我这个药一天天就好。我今天为什么要站出来在台湾帮他做这件事情？大家可以听到他叫我就是爸爸，因为这句爸爸，我就义无反顾地帮他做完每一件他的事，让他可以无挂碍、无牵挂的到天上去当他的小天使。那于朦胧就是我从学校选出来的8位练习生，当时他跟江潮2个人去参加快乐男生，所以就进了这个演艺圈。我甚至自己想过，我是不是没有选上他，他现在是不是还快快乐乐的活在这个世界上？所以我自己现在是充满自责。孙德荣自曝自己罹患膀胱癌10多年，每晚睡觉从来不超过2.5小时，但这回于朦胧竟在梦里托付，让他一口气睡了5个小时，而梦中的细节他还记得一清二楚。他相信于朦胧就是希望透过他把冤屈说出来，把后事托付给他。他更感叹，他活得太清白太正直了。各位应该知道，我从得膀胱癌之后，我没有办法睡超过2个半小时。他竟然让我睡了5个小时，但是他告诉我的是，我竟然可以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的都记得。他过世，我只能说是他活得太清白、太正直。
你们从很多报道也看到了，他可能看到于朦胧工作室怎么有这么多钱，但他为什么没有？所以他正直的形象就出现了。那你也知道，你想做任何收证，你不应该连你身边最熟的人都不应该讲。他可能就是漏了口风。梦境的细节甚至牵涉到财务问题。孙德荣受访时说：“我刚才讲的就是财务不清，他没有赚那么多钱，但是他的工作室的存款有那么多钱，所以他觉得这是不义之财。” 9月29日，孙德荣在新庄地藏王菩萨庙召开记者会，并举行超度法会。那北京无神论了，那我们台湾有我们台湾的方法。那他叫我老爸吧，老爸就把逝者应该完成的事情都做完。尤其如果正如外面所说的，他是被打死再丢下来，那我更应该把他的魂魄都收回来，让他好好的到西方极乐世界。至于原本打算亲赴北京替爱徒讨公道，孙德荣也坦言，他最终放弃了。他无奈说：“不希望我去，所以我应该不会去的。去你们可能就找不到我。那如果我真的是人到了北京去，那就是踏到别人的地盘，事情就难讲。”则在台湾举办法会，盼望透过神明与民俗仪式，让爱徒的灵魂能得以安息，同时以民俗力量协助追查凶手的下落，希望正义彰显，有讨回公道的一天。在于朦胧离世的真相扑朔迷离之际，台湾命理师沈荣也透过他的通灵能力，试图揭开幕后的真相。沈荣表示，他在调阅灵界的阿凯西记录时，感受到于朦胧的灵魂释出强烈讯号，反复强调一句话：“我不是亲生。”所谓阿卡西记录，在灵性学里又被称为灵魂的资料库。传说它就像一座看不见的宇宙档案馆，保存着每一个灵魂过去、现在，甚至未来可能发生的经历。沈荣便是透过这项灵魂资料库的连结，看见了于朦胧离世后的灵魂状态。他强调，从能量频率中清楚感受到的讯息是遭人陷害，并且死的并非自愿。沈荣直言，于朦胧心地善良纯正，是完全无辜的受害者。他之所以遭遇如此悲惨的下场，并非偶然，而是因为一个庞大的犯罪利益结构随机盯上了他，最后将他毒手相向。他指出，于朦胧因阳寿未尽，死状含冤，灵魂至今仍徘徊阴间，无法顺利进入轮回，怨气极重。虽然事件真相恐怕短期内难以平反，但他强调，伤人是大罪，无论是下令者还是参与者，终将面对报应，不会有好下场。而在通灵过程中，他也感受到于朦胧非常清楚现实的残酷，他知道幕后黑手权势滔天，真相可能永远被掩盖，但即便如此，他仍希望能有人替他发声。沈荣还特别提醒，从命理角度来看，现在唯一能真正帮助于朦胧的，就是求助神明的力量。最后，沈荣总结说，不论真相最后是否会被揭露，希望恶人最终能得到应有的报应。于朦胧坠楼案曝光后，人们发现司法体系根本不会给出真相，于是有人开始从灵异方向寻找答案。除了用周易推算、灵媒查阿凯西记录以及托梦外，现在的还用上比较神奇的电子意象仪来尝试找出真相。而台湾的一个 YouTube 204档案频道的博主就使用这种超自然电子意象仪，尝试与于朦胧的灵魂对话。超自然电子意象仪 EVP 其实是通过超敏感声音设备捕捉人耳听不到的音波甚至影像，因此有人就尝试用它来捕捉灵魂的声音或者影像。
虽然科学界对此并无定论，但不少国家情报单位与秘密机构已经早就在研究它了。而这个台湾204档案频道博主就因为使用它，竟然真的与于朦胧的灵魂连线上，并且获得了一些令人震惊的回应。比如，当播主问于朦胧的出生地时，竟接收到乌鲁布齐回答这正是于朦胧的故乡，还回答最红角色是白珍，偏爱的小名是小鱼。甚至在被问到女演员宋伊人是否涉案时，传出是对的声音，又提到了饭打得特别凶，应该指的是范世琦，还说到新找人什么什么，可能是在指新奇。当最后播主问，除了已知的凶嫌，还有别人害你吗？可以说吗？结果接收到的语音讯息是，有人搞你会死，大意可能是这个不能说，否则连这位台湾播主也会受到人身威胁，是不是很新奇呢？那么我们来一起看看这影片的精华片段吧。于朦胧有办法跟我连线吗？如果可以的话，你可以跟我讲说你出生在哪里吗？乌鲁木齐。6天6，我有听到。你可以跟我说一下你几月几号出生吗？你还记得吗？记得。你还记得你几月几号出生吗？如果你是于朦胧本人的话，你让我知道你过世的时候是在北京的哪一区，记得吗？你在北京的哪一区过世的？朦胧在吗？还是你喜欢人家叫你小鱼？小鱼，有没有听到小鱼 ？EVP 这种东西就是这样子啊，它回应的答案对得上，可是声音未必是一样。有时候是因为它这个声音出来的时候会经过机器的压缩，所以可能会失真。因为今天有点辣，我觉得有点辣。哦，刚有那个小鱼，对不对？那于朦胧，你在的话，请你回答我。你知道台湾有人帮你办那个超度法会吗？宋伊人是不是跟你很好？宋伊人这个女的是不是跟你很好？她是不是害你的凶手之一？我想请问一下，宋伊人，她假装跟你很好，骗你去签合约的是她吗？对。你在现场被殴打的时候，她是不是见死不救？你在现场被殴打的时候，她是不是见死不救？你有被潜规则吗？你有被潜规则吗？这个 USB 里面真的有你所谓的洗钱的证据吗？U 盘呢？你有 U 盘吗？小鱼，如果你在场的话，可不可以告诉我你是死于自杀还是他杀？你是自杀还是他杀？他杀是谁动的这个手？你过世的这个消息跟这个案子被掩盖，跟当局的高层有关系，是这样子吗？你在身亡之后，你们公司有一篇是你妈妈以你妈妈的立场，发表的这个言论，是真的是你妈妈发表的言论吗？你在遇害的当下，有几个人把你推下楼？心情是不是害死你的主谋？我有听到，对。那人家不知道的真相，你可以讲出来吗？有没有还没有被讲出来的加害人？可以说出他的名字吗？谁害死你的？没有曝光的人有吗？可以说出他的名字吗？
谁害死你的？没有曝光的人有吗？你霞公讲了你会死，你的死亡消息传出来之后，几个小时内官方就认定你是自杀，就是人为操纵吗？是不是后面有一只看不到的黑手在操纵？你可以告诉我们关键是什么吗？哪怕是一个名字也可以。你有话想要跟你的粉丝说吗？有2000多万的粉丝，说什么？你觉得我们有什么能帮你的吗？灯啊？灯什么？针对这些联手，不管是后面操作掩盖消息的这些人，或者是害死你的这些人，你有没有什么话想跟他们说？当然，为什么要弄我？好像网络上很多通灵师号称有跟你通过灵，那是真的吗？不要相信人，不要相信人。生前他有传这个讯息给他姐姐，那个你现在讲我才知道呢。云朦胧离奇身亡的案子在台湾社会引起轰动和关注，而在中国却被中共当局封杀。由此也能看出两岸在信仰与社会反应上的明显差异。在台湾，无论是云朦胧托梦恩师倾诉冤屈，孙德荣为爱徒超度，还是通灵师感应到强烈怨气，这些在尊重信仰自由、相信普世价值并明白善恶有报的台湾社会中，都是很常见而自然的现象。中共常年以无神论洗脑人民，切断对信仰与因果的认知。就在最近，中共中央还颁布了一项新的所谓思想政治工作条例，声称要加强无神论教育，实际上就是要禁止干部和民众相信神灵，进一步将人民推向不信因果报应的深渊。当然，越来越多中国人已经不再相信中共，因此在中国国内依然有人敢于为云朦胧发声。云朦胧的离奇死亡至今已经过去10多天，但风波仍未平息，各种内幕爆料在网上广泛流传。中共当局一面极力压制消息，甚至开始抓人，却依然难以平息民间的疑问与愤怒。海外观察人士认为，北京当局低估了这起事件的冲击力，因为这一次云朦胧的死亡让许多人开始质疑体制，甚至有人担心，在中共的强力打压下，民众的抗议会不会从线上走到线下，进而动摇中国的政局走向。就在9月22日，中共网信办宣布将在全国展开为期2个月的网络戒严专项行动，整治范围涵盖社交平台、短视频、直播，全面排查话题、弹幕与评论。这个时间点十分敏感，因为中共4中全会预计在10月中旬召开。对此，台湾大学政治系名誉教授明居正在9月26日的节目《震惊最前线》中指出，这次封锁言论的力度、广度与时间长度都远超一般案件，警方迅速定调排除刑事，反而让人觉得背后大有蹊跷。明居正分析，如果当局急着封锁舆论是为了拖到4中全会之后，那么涉案人士很可能与会议高层人物有关，这并不是说一定牵涉到高官本人，也可能是高官的亲属子侄。敏感时刻爆出这样的事件，很难不让人联想到政治权力斗争。明居正认为，云朦胧案可能有4种结局。第一，虽然有人想把事情闹大，但最终被压了下去。第二，此事件火还不够旺，如果再出现新的爆料，双方可能会反击越打越凶。第三，彼此消耗，最后不得不暂时休兵。第四，大斗特斗，新的丑闻接二连三爆出，双方互相攻击，一发不可收拾。
此外，台湾媒体人胡彩萍也曾评论说，云朦胧案传闻不止，必有蹊跷，甚至让人联想到10年前令计划之子令谷车祸事件，最终导致令计划失事。时事评论员李林一指出，这次官民对抗虽与过去铁链女事件有相似之处，但影响层面更敏感，矛头直指中南海核心，甚至点名习近平及其亲信蔡奇。他强调，云朦胧案只是专制体制下黑幕的一角，真正的冰山仍在水面之下。如今，云朦胧案早已突破娱乐圈，成为各界关注的话题，也远远超出了国界。中共的防火墙和国内平台控制对海外平台不起作用，而且还有网民注意到，云朦胧的生日是6月15日，既与中共党魁习近平相同，而他的离世的日期恰好是911。许多人认为这可能不是巧合，而像一种警示，冥冥中似乎有安排。时政评论员杨宁日前也撰文指出，许多曾安于岁月静好，从不为任何苦难发生的人，正从一个与政治无关的隐星之死，真切感受到社会的黑暗和中共罔顾民意的本质。云朦胧之死刺穿了人们的自我麻痹，让大家开始思考，是谁让他们生活在如此可怕的社会中？而更多民众的觉醒将继续动摇倾斜的中共根基，直至其倒塌。历史早已无数次印证这一点。有评论更直言，只有结束中共的暴政，这桩诡异的死亡案才能彻底大白于天下。甚至还有人透过占卜预测，明年黄历5月，也就是夏季立夏到芒种之间，此案将迎来重大突破。或许那正是中共体制剧烈震荡，甚至走向倒台的时刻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。如果你对影片内容感兴趣，别忘了订阅和点赞和分享出去，谢谢啦。